储备创新高，价格创新低，欧洲部分天然气现货价格跌至负数，天然气紧缺局面未改观，欧洲多国传统取暖工具热销。This blanket cost 130 euro. Şimdi sezon başlamamasına rağmen geçen senenin 3 katı şu anda taleple gidiyoruz yani. 库存储备见顶，为何用气仍紧张？欧洲气荒会结束吗？晚上好，欢迎您收看正在播出的央视财经评论，我是主持人张琳。就在不久之前，欧洲还在满世界寻找天然气，天然气的价格也是一再创下新高。可让人没想到的是，就在冬天来临之前，这样的局面却出现了逆转。当地时间10月24号，欧洲部分天然气现货价格一度跌成了负数，达到了每兆瓦时负的15.78欧元，这也成为了有史以来的最低价格。天然气的现货价格降至负数意味着什么？为什么会出现这样一种价格为负的局面？欧洲的天然气储备是不是已经完全够用了，可以摆脱目前的能源危机了呢？那今天带着这些问题，我们邀请两位嘉宾来参与话题的探讨，一位是商务部研究院区域经济研究中心主任张建平，一位是我们的央视财经评论员刘哥，欢迎两位。在我们的讨论开始之前，我们先通过短片来了解一下最近天然气价格下跌的情况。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26号报道，由于对俄罗斯的制裁，欧洲各国从夏季开始就在全球范围内疯狂采购天然气，以应对即将来临的冬季。然而最近，随着液化天然气油轮大规模涌入欧洲港口，油轮排起长队无法卸货，欧洲能源市场出现供过于求的现象。公开报道称，机构监测到目前大约有60艘 LNG 船在欧洲西北部地中海和伊比利亚半岛闲置或缓慢航行。在欧盟最大的液化天然气进口国西班牙，由于无法处理过剩的天然气，大约35艘液化天然气运输船目前在西班牙海岸闲置，这导致本周初欧洲天然气的现货价格一度跌至负值，至每兆瓦时负15.78欧元，为有史以来的最低价格。数据显示，目前欧盟各国天然气平均储量已接近容量的94%。报道称，为积压在港口的天然气找到买家，可能还需要一个月的时间。另一方面，尽管短期内天然气价格出现下跌，但长期的天然气期货价格近期变化幅度较小，仍高于每兆瓦时100欧元，比去年同期高出126%。关注财经的观众朋友们应该还会记得，之前原油期货价格曾经出现过负值的情况，那么这一次天然气的现货价格降到了负数，会是什么样的含义？两者有没有相通之处？其实我觉得是完全不同的啊，因为呢，上一次那个原油呢，它是在纯粹是在期货市场交易体系内发生的，然后我们这次看到的这个天然气的这个负价格，现货价格的这个负价格呢，实际上呢，这是一个比较少见的啊，也是这个比较反常的这样的一个价格。那这个价格的背后呢，就是它意味着什么呢？就是这个你卖天然气的过程当中，你不仅赚不到钱，而且呢，你还得倒贴给买家这个一部分钱，是真的要把真金白银掏出来，那当然赔给买家。对呀、啊，然后因为呢，现在呢，就是这个负价格意味着什么呢？就是应该在欧洲的幅员是非常辽阔的，然后有28个成员，那么它这些成员国呢，每个国家它的天然气的储存的这个装备，也包括它的这个交通运输物流的配套的体系，状况都是完全不同的。所以呢，就是在局部地区呢，很容易说因为你的储气设备不够用了，或者说你的某个交通运输物流节点出现了这个问题，那么在短期之内呢，就可能出现这样的一个现象。但是应该说呢，在过去欧洲的天然气价格比较低的情况之下，那么偶尔出现这样的一个负价格呢，我们还可以理解。但是现在你会看到呢，就是马克龙刚刚讲过说美国很不够兄弟，那么欧洲买的天然气价格居然是美国天然气价格的4倍，结果话音刚落，这儿突然就出现这样的一个负价格，这确实也是让人匪夷所思的一件事儿。那这个背后我想就反映出呢，现在确实欧洲的天然气市场
实际上呢被就是俄乌冲突，那么也包括呢这个全球的这个能源危机啊，实际上呢带来了巨大的冲击，所以它的这个价格呢就变得如此的这个高举啊，然后呢低落。那另一方面呢也说明呢现在整个欧洲天然气市场它比较脆弱，非常的不稳定。嗯，对，您刚才提到了这个背后的一个原因，是因为现在部分地区的天然气储备出现了见顶的情况，就是因为这样一个原因导致了现货价格的回落吗？还有其他的一些因素吗？它其实主要是一个瞬时的错配啊，就是一个现货市场呢，我们知道天然气呢它的存储的条件非常的苛刻啊，这个 LNG 从这个生产国拉过来的时候要-162度的这个温度，然后才能够把它拉过来。拉过来以后呢，那你就需要重新气化，然后储存呢也要有专门的储存的罐，所以呢你没有按照你原来的计划把你原来的那个那一部分，比如说是其他的价格买来的这个气呢卖走，那么这个时候新的你船又来了。那现在在这个欧洲的公海外面的话呢，有这个好几十条 LNG 的船，那这些船一个标准的一个船，那么一天它的费用呢就50万美元左右。那也就是说，如果你已经进口的这些新的气，如果你不找地方把它卸下来，那么这个你现在的话就承担的这个费用，违约的费用是吧？然后呢，这个每一天船的费用，那所以呢，它必须要做一个财务上的操作，也就是说，把原来的库存用最快的办法，那就是在现货市场上把它清掉，结构性的瞬时的这样一种错配、瞬时的错配、对。但是之前我们一直关注欧洲用天然气来引发的这样一个能源危机的这样一个变化啊，所以也看到了欧洲其实在满世界的去找气。那到现在这样看来，是不是意味着欧洲的气已经找够了，大家已经不缺气了呢？肯定不是的。应该说呢，现在这样的一个事件的发生啊，或者是这种现象的这个出现，只能说明呢，就是在短期，由于呢这个欧洲现在天然气的这个储气罐，基本上可能都储满了，对啊，因为在这个之前呢，都已经欧洲各国呢都是想方设法买买买，而且呢，甚至呢，就是你会看到有些欧洲国家的领导人都跑到中东去。啊，去找新的这个气源是，所以呢，就是现在呢，它肯定是一个短期，然后呢，在某些地方局部呢出现了这个暂时性的这种过剩，但是你要知道呢，就是其实管道气仍然是最稳定的啊，供给稳定，价格合适，而且呢，这个就是用起来非常方便的这个天然气，但是你会发现呢，就是现在呢，俄罗斯过去给欧洲提供的这个天然气占到它总消费量的40%以上，这个巨大的缺口其实是很难去完全弥补的。那么从中长期来看呢，就是你比如说，别说是比如说一年两年了，你就从最近这几个月来看，它目前的这个天然气的储量充其量可能也就能维持2个月，最长3个月。然后呢，它又必须的不停的来找新的这个气源。那但是呢，就是你知道整个欧洲呢，它也是全球的制造业中心之一，就是你天然气不仅是要给居民来消费使用，而且呢很多工业它是要消耗这个天然气的，比如说食品工业，还有呢就是你比如说像欧洲有很多天然气的发电厂，那现在呢欧洲已经被迫把很多天然气发电厂放弃，对，然后呢改成了传统的煤电，煤电企业，所以你就会看到它整个的这个经济结构和产业结构实际上呢现在都受到很大的冲击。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虽然欧洲部分天然气现货价格跌成了负数，但是欧洲天然气短缺的警报并没有真正解除。随着冬天的临近，由于担心没有足够的天然气取暖，电取暖设备现在正在德国热销。这里是柏林市中心最大的家居用品市场，我们注意到呢，在这个市场里面的取暖设备，不管是种类还是数量，都比往年多了很多，从十几欧元的暖风机到上百欧元的电子取暖设备，都受到了顾客的青睐。根据市场研究公司杰夫凯的数据，从2022年年初到9月底，德国已售出近100万台电加热器，其中1月至8月，德国市场电取暖器销量同比增长76%。This blanket cost €130. It was a bit more expensive. You have 4 different. 在位于希腊首都雅典南部郊区的格利法扎，当地家庭取暖主要依靠天然气。由于天然气短缺，近日当地议会决定
向这一区域内的所有家庭免费分发木柴，目前已有约3000户家庭获益。而以木炭或煤球为燃料的土耳其传统火炉近期在欧洲市场销售火爆。手工火炉工匠阿特利一早就开始在自己的小作坊忙活起来了，叮叮咚咚反复敲击，几乎每一个零配件都亲手打造。Şimdi sezon başlamamasına rağmen geçen senenin 3 katı şu anda taleple gidiyoruz yani。前面呢，我们也探讨说到，欧洲天然气的平均储备量已经超过了90%哈。既然储备这么大了，为什么还会出现我们刚才短片中看到的生活中这么多缺气的场景？我觉得这就跟过去欧洲呢，它的天然气的这种应用的方式啊，还有整个这个市场的状况都是关联在一起。你可以想象的就是，作为发达经济体，那其实呢，过去因为有这个北溪一号线输气管线，有乌克兰的输气管线，后来又修了土耳其和北溪二号，所以呢，应该说呢，欧洲呢，它的这个天然气管线应该说是比较成熟的，也是啊，密布在整个这些欧洲国家的，所以呢，他们的居民也好，它的企业也好，在天然气的这个使用方面呢，非常的便捷高效。那么也正是由于呢这些啊价格合适的这种天然气的供给，使得欧洲呢在最近这些年雄心勃勃的要充当啊全球绿色发展的急先锋。但是现实呢，我觉得也是很残酷的，因为目前来讲呢，就是当你没有了管道天然气的时候，然后呢，一方面呢，它这个过去这出现了40%的天然气的缺口，那么你就必须要从其他的渠道来源来弥补。那我想呢，就是无论是中东也好，美国也好，其实它这个保障可能都很难讲。比如说美国的页岩气现在受到了美国国内环保组织极大的压力，未来能供给多久，能满足多大的需求，也是未知数。这是未知数，中东地区也是未知数。所以呢，就是下一步呢，那它只能是指望新能源啊，但是呢，你的太阳能和光伏发电，还有呢就是风能的这些发电，你买设备，你买装备，然后呢再把它运行调试安装啊，最后能成功的供电，那也是有它的这个产业周期的。所以我想呢，就是目前应该说现在呢，欧洲确实在能源结构调整方面呢是迫在眉睫。但是不管怎么样，现在事实上它的能源的储备，天然气的储备已经超过了90%哈，这么多的储备量能不能缓解它现在的这样一种压力？尤其我们说就在这个冬天吧，不能说欧洲的能源危机就此已经就警报就完全解除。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现在呢，包括这个现货市场上和期货市场上的这个天然气的价格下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是什么呢？就是天气预报说今年大体是个暖冬，这是一个特别重要的一个信息啊，就是无论是法国的气象部门和德国的气象部门呢，都做出了这样的一个预测。而且呢，就是现在这一阶段的这个本来已经进入供暖季了，欧洲的供暖季，它的温度就比往年的话要高很多，所以大体上来说，大家判断呢做了一个暖冬。那么原来呢就是说，如果现有的这个存储的这些设备全部用足了以后，那么可以熬到今年2月份。但是呢，现在的价格尽管跌下来了，还是100多欧元每兆瓦时。兆瓦时这个什么概念呢？就是说相当于发1000度电所用的天然气。那么这个价格以前是多少呢？在疫情之前，2020年的年初的时候是4欧元。这个警报没有解除啊，还有两个信号。一个信号呢是最近我们看到，就是德国有些大型的实体企业，对，由于没有这个足够的天然气能源来支撑，所以呢只好无奈的关门了，暂时停倒闭了。所以呢，就是，然后还有呢，就是我们也看到现在有德国一些跨国公司开始呢到海外去投资布局啊，在加速。这也是由于现在整个欧洲你的能源不能得到安全供给，你的这个安全这个警报总是解除不了，那怎么办？企业是不能等的。对，那企业每天都是要运营的，都是要有能源消耗的，那他只好去进行啊其他地方的这些谋划。所以呢，对于欧洲的这些
国家来说，有一些国家其实是有抱怨的，也就是说过去的这么多年，我们欧盟虽然已经变成了一个成立了欧盟，但是呢它的能源政策是有问题的，也就是说过多的强化了相互之间的竞争，也就是说各个国家各个公司之间的竞争，但是呢缺乏一个团队的议价能力。在这个问题上呢，欧盟内部的话呢又达不成协议，有的国家认为我们现在应该限价，然后我们应该一起和这个卖方的话呢进行谈判，有的国家的话呢我们还是应该有更多的市场竞争机制。所以在这样的一个状态下面呢，那么你现在也不能够形成一个统一的价格联盟，所以在整体上来讲你的供应那一块儿缺的那么大，所以呢你在未来呢你不可能短时间的把这个问题解决了，也就是说你脱离价格去谈供求是没意义的。价格那么高，即使是现在看是够用了，那是因为价格高导致很多人不用了，对，但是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价格的对比，你就了解它为什么现在不能说价格已经的危险已经解除了。所以现实的应对办法该怎么样呢？我们看到欧洲现在正在通过开源节流双管齐下来努力应对天然气短缺带来的冲击，不过从全球供给层面来看，天然气供应紧张短期内是很难改善的。我们来听一听天然气出口国论坛最新做出的判断。天然气出口国论坛第24次部长级会议23号至25号在埃及首都开罗举行。论坛秘书长穆罕默德·哈梅尔说，尽管天然气生产领域的投资在增加，但与会国家预期今后三年内不会增加市场供应。Of course, this year geopolitical tensions has exacerbated this market tightness. And in addition, given that natural gas projects, as you know,are capital intensive with long lead times and payback period. Although investments is coming back, but we believe that this market tightness will continue to be with us until probably 2025, 2026, when the new projects being developed will come on stream. 天然气出口国论坛创办于2001年，2008年12月以组织形式正式确立，包括11个成员国和8个观察员国。每两年举行一次成员国领导人峰会，论坛成员国探明天然气储量占全球总储量的72%，液化天然气出口量占全球出口总量的1%以上。天然气出口国论坛的判断可以看出，全球天然气供不应求的局面还将会持续3到4年。那如果这样一种全球性供不应求的局面还会持续很长的时间，张老师怎么看欧洲的气价大体上会处于一种什么样的水平来运行？首先一个，从目前的这个情况上来看，如果这个欧洲没办法在大比例的领域应用这个管道天然气的话，那也就意味着呢，你的液化天然气的成本要比管道要高很多，所以呢，高昂的这个能源成本呢，一定会削弱欧洲制造业的竞争力，还有进一步呢，削弱欧洲整体经济的这个竞争力。那这样的话呢，就是你可以想象，就是很多制造业企业可能在高能源价格的这个压力之下呢，被迫就得离开欧洲。那换句话说呢，就是过去其实欧洲呢保留制造业要比美国好，但是现在呢可能欧洲很多制造业无奈的离开，也就意味着呢欧洲可能在产业空心化这方面也会呢进一步向前迈进一步。那另外呢，我们从这个经济总量的角度来考虑的话，其实现在欧洲是全球第三大经济体，但是呢经过疫情的这种衰退的这个压力，然后呢欧洲的经济现在其实已经萎缩到了15万亿美金这样的一个水平。那如果在这个高能源价格的这种压力之下，然后呢欧洲在制造业这方面呢进一步丧失竞争力，那也就意味着未来的欧洲的经济规模可能会进一步的下滑。所以再加上短期呢很多经济学家也都预测欧洲经济有可能会陷入到衰退，所以这个背后呢就是能源危机都是很重要的推手之一。也就是说我们更应该关注的是天然气引发的这样一种能源危机可能接下来在很长时间内对欧洲的经济会产生更加长远的影响。德国企业协会呢有那么一个调查，就是目前来说在德国呢有1/10的企业，因为制造业企业因为这个能源的价格的问题，最后呢停产或者是减产。那么有1/5的企业呢考虑是不是搬家，
尤其是像一些很大型的这个原来就生存比较困难的这样的一些，比如说钢铁厂啊，这个安塞尔米塔尔那个钢铁厂有两个工厂就停了，还有一些炼铝厂、炼锌厂，就这些厂呢，本来原来就受到这个环保啊这个等等这样的一些问题的，还有这个人工价格等等这样的一些问题的约束，那么。他如果现在由于能源价格的问题最后关了以后，可以以后可就开不了了。而现在呢，在能源方面呢，美国给的非常好的条件啊，就是像德克萨斯啊等等这样的话呢，都差不多就成团的话呢招商引资，那么很多德国企业现在尤其是一些高耗能的或者是它的市场在美国的这样一些企业，然后纷纷的往过搬。另外呢，像东欧搬，东欧呢虽然能源现在也有出现问题，但是它劳动力价格便宜啊。那么德国这样的一个靠制造业立国的这样的一个国家，还有西欧的同样的一些制造业比较强的国家，那可能它面临的这个压力就非常的大。所以能源来说，它不仅仅是说今年冬天是不是要穿皮袄，是不是要穿高领毛衣，是不是要用电热毯的问题，它是整个欧洲未来发展的一个基础的要求。欢迎您继续关注正在播出的央视财经评论。由于库存见顶，接受能力有限，欧洲部分地区天然气供过于求，导致了现货天然气价格一度跌至负值。那么欧洲到底缺不缺气？从民众的真实生活中显然更能找到答案。随着天气转冷，欧洲多国已经多次呼吁企业和民众勒紧裤腰带，但是即便这样一个冬天得以安然度过，在经济民生持续遭遇冲击的情况下，欧洲必然还将面对更多的考验。好了，这就是今天的央视财经评论，感谢您的关注，请继续关注财经频道其他精彩节目，我们再会。